各位乡亲朋友，大家好！欢迎各位继续来收看福起来咧，好好运动那个单元的节目。咱今边的太极拳的练习咪当生气咱上一集有讲过提手提手，那么就了讲下咧提手这个手的位置，主要分大家记较清楚今边要教了个动作靠咱的法语靠，人靠人，人挤人靠。那个靠呢，用选做呢，咱来填上一集嘅提手来刷落个。好，咱提手用做，左脚的膝盖，正脚的膝盖，咱正脚膝脚呢，脚踭都踢得好咧。那脚趾呢，了小可翘起来，冇用力了轻轻的翘起来。两只手呢，不用再调整。身体起降，不用轻松。这是提手。刷到个那个靠安尼嘛，胸宽同去分3部分来介绍。第一个是那个左脚，咱身体唔是晒，手同脚同一个时间向下收到转来，你看安尼，佫是变向下收到转来，过来2的是呢，咱的正脚慢慢向宽变出来，3身体开始填左片撑出去，到前脚2个注意的所在是，你左脚撑出去，那个够强你看向心向下送出去，安尼送出去的是那个正手踭略强，唔好太太，唔好安尼看起来那我蛮用力的安尼略就好。其实佢冇乜用力啦佢咪不用轻松的。左手呢，填喺你个手踭底部安尼向下出来，略搭配就好，唔好安尼安尼松安尼松胸宽感觉你呢练练你的规身仲下力啦安尼冇感觉轻松啦所以呢轻安尼搭配就好那时候靠，咱过来填提手，佮做一道提手，好靠手转来，你看你係完全嘅氣息分清2正腳出去，3晒到前腳，身體搓落個搓到正腳上擺，將搓定胸寬當然練慢的腳踭胸寬，盡量腳趾頭莫過腳趾，安尼擺正擺正，安尼咪擺平，是唔得安尼，也係安尼胸寬平，所以咱大概就是仲要注意那個平同正好，咱了胸寬來帶大家過來聽第一個動作，做到今比較那個就是了好，來repeat。起势，男將妹做旁，男將妹右旁。男將妹2，男將妹1。
咱就會 at 單邊。提手，扣，好，胸款做一個休息的動作，手到正腳，左腳，鏘鏘，拿到腳拿。好，安尼了吼，嘛將來同學吼，來聽向前片就向下來做下吼。安尼將來前片那個聽提手開始，啊，注意哦，做了提手的時咧，兩隻手哈，了，相對哦吼，好，刷落來做扣一，鏘手落來，二，鏘。擔出嚟，三，慢慢曬到前腳，好，休息，好，step 哈，佢刷落來，你停停片嚟同學嚟做一下哈，好，提手，刷落來，扣一，手腳向下收到轉來，二，正腳，腳掌先凸起。三，身體曬出來，變到前腳，好，注意一點啊哈，按做了扣的時啊，你看我聽講哈，手掌係了了彎呢，手心哈向後擺，將你個同學哈，了了提小解哈，你手心啊呢，向後擺呢，自然向後擺，啊你個講出來是的。安尼做手呢，了搭配的是的，哈，你安尼是真標準的哈，哦，好，安尼了哈，來講下你個扣，做法安尼做，哈，當然你向前朋友唔是練那個東西，我就要本大家印象較深掉哈，好來，你個同學哈，佢咪強快，佢安尼起起，哈，你看哈，其實扣啊哈。唔係用綁出嚟嘅啦，哈，佢用身體這種嘅氣息變化，同對方鏘送出嚟嘅哈，所以你看佢哋呢，我哋腳變涼，人哋手真手變涼，我身體了呢，哦，其實出嚟咧，啊，所以安尼了呢，嘣，其實出嚟咧，唔係安尼。兩手點樣注意啊？那個唔曉做呢個動作啊，唔變安尼啊，來，看差別同你講啊，唔變安尼啊。喂，係嘛？吼，你喺度綁哦，你係咩喺度靠哦？你綁嘅時同靠差別同你講點啊？你綁嘅時哈，捱唔切，佢唔切。按那講用扣嘅時哈，兩個仲係唔切，哈，兩個仲唔切咯？你看安尼送出嚟。佢唔切，我也唔切，但唔過就當然咯，哈，所以你要太極拳哈嘅氣息的變化，哈，當生氣啦，哈，好，安尼你靠大家咪就個印象咧，哈，安尼個講下，安尼同個提手啊，提手到靠呢個動作哈，安尼做腳啊，腳趾頭啊，可能會動酸樣。因為你個夠強哈，中下起頭做腳啦，你看有冇？哎，中下頭做腳哈，所以你做腳會一酸樣，當然前幾集就講哈，安尼呢腳酸樣安尼時啊，安是得來，不用輕鬆，完全不用，做腳較酸樣，起頭正腳，哈，你看啦，了安尼，不用鬆哈。
本咧脚趾头旋风的肉啊，了了就啊，用轻松的机会过来，安尼，啊，当然唔嘛是得安尼啦，啊，安尼较简单啦，啊，若像啊头前安尼哈，了可能就是困难哦，因为练唔免讲大概总下起得hết啦，哈，啊，但是那讲乡亲朋友哈，唔特色总下强下来做哈，可能哈。日间日了后哈，唔是得安尼做哦，安尼哦，你表示讲哈，哦，干呀气息进步咧，你身体要起较强，哈，练咩练太极拳的目的啦，啊，就是讲，安尼唔是，啊，不管是中下都爱两只脚头起，哈，尽量哈用一只脚头起就好。所以我头练太极拳的时啊，个唱宗师哈，唱慢琴宗师，佢就讲哦，佢讲哈，不管头身法上啊，总下是得练太极拳，啊，安尼个身法地步，行路、起脚，哈，过来，坐凳，过来，摔木，啊，总下都是得练太极拳哦。起的时是要分析式的，哎，每个两只脚向下起啦，啊，按用选分析式呢，看下了哈，做本大家看哈，啊，本来重新变动哦，那是一般人唔晓分析式的起法，那个根本起一点钟，你脚可能动唔掉，因为两只脚中下起到我不算原拍。按男人选是得起一点钟，唔是分析式的呀，啊，这样开始分了，这样呢一批是强款，一，你看你起头真脚哦，你看冇嘛出来，我个做下碰风掉，有嘛？我哋起头真脚哦，表示讲我哋做脚摩托起啦，摩托用力啦，佢敢若系搭喺体内呢啦，哈。按咱的起到，你看按个注意一点，身体是唔得按呢，安尼表示哈冇摆将啊。安尼练太极拳的时候，我听讲过哦，摆平摆将，不管唔见边个起到东昂，起到正片，起到左片，你看我哋总系将的哦，两嘛系将的哦，哈平的啦哈，你看两系平的，两嘛平的，身体系将的哦。东方嘛强快啦，你看身体也降的哦，两个平的，正片强快，身体也降的，平的。啊，不过我分出来了，我哋啊左片虚，正片实，我哋晒过来，正片虚，左片实，啊，身体变降板，好，所以太极拳呢。起的是是在练的哦，好，安尼，不管是总还是在练，好，那气息的问题当中照，过来行路的时，嘛是在练太极拳啊，你想行，那个讲一摆，哈，有的人呢，佢冇听到的哈，你行路的时啊，亲像啊一步慢慢行，譬如讲啊，你要行路了，我行左脚出去，我身同正脚。变好，你看我身体呢，总下变到正片了，哈，变到正片了后，左脚虚，正片变到好些，我哋左脚啊，强拿起来，我听有讲过哦，迈步如猫行哦，哈，而且变落个时哈，强变落去啊，像鸟的脚强快，一步，刷落来，慢慢踩上去，你是安尼练太极拳呢，气息。变化该够强，你看踩到前脚的时，后脚是要变平的。反前脚是实，后脚是虚，虚的脚是在行啊，你看，继续行出来了。刷落来，实踩上前面，其实变虚，虚的接到身体，其实变实。哈，你看。行路啊，其实只是太极拳的
哈，那个低啊，日常嘅生活总下都练太极拳，哈，所以我感觉太极拳其实都係人嘅生活啦，哈。好，今比哈介紹了解課，介紹到列位，落力向前朋友嘅收看，亦分享繼續嚟收看，應該福起來嘅節目，落力大家。